他是鸟类界的3无人员，没有房，没有车，更没有储存任何有关于在冬天所需要的食物。可就是这样的一个流浪汉，却爱上了鸟类世界中的公主。本是一段不可能成功的恋爱，直到花卉出手帮忙，事情才终于以完美的结局落幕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花卉回家途中又捡到了一只妖怪。一开始他还以为只是个雏鸟，可当对方回眸的瞬间，花卉就知道自己又要当保姆了。妖怪第一次见到能看得见自己的人类，也想在这个人类口中了解一个叫怪物庵的地方。只因为怪物庵是连接2个世界的通道，也是妖怪界的事务委托所。而还没等妖怪说出自己故事，整个人就已经脱水昏迷。等醒来时，已经被花卉带回了家中。他告诉小妖怪，自己就是在怪物庵打工的奉公人，一切的问题都可以和他说清楚。可妖怪不听劝了，直到发现自己没有了行动的力气，这才安静下来说明问题。原来他们鸟界的公主偷偷溜进了人类世界，在此期间，公主就爱上了5名人类、15只鸟、4头熊、3个猫，甚至还喜欢上了一个喷气式飞机。为了不让公主继续祸害人间，她必须要趁早带着对方回到隐士。因为一直在换男友，公主大部分时间都会变成蛋来封闭自己的感情。所以说，只要找到那颗蛋，便能解决一切问题。花卉找到芹斋过来帮忙，可最近他接收的委托已经满了，要想他帮忙，必须要1周之后才有希望。小绿鸟在想，要是等7天时间过去，公主还会是自己的公主吗？于是他想都没想，就准备飞回和公主第一次在现实降临的地方。花卉一直跟在身后，不敢跑丢。没想到这么大大咧咧的妖怪，却对公主情有独钟。花卉甚至直接询问了他对公主的想法。没想到小绿瞬间脸红，心跳加速，根本不敢再去正面回答花卉的问题，只是叫着花卉快点跟上。而这时的花卉已经明白，这只妖怪是有故事的。他们来到刚降临时的草丛，开始寻找。可突然，一个诡异的东西撞上了花卉的脚尖，低头一看，居然是一只比鸵鸟蛋都要大1倍的怪蛋。小绿一眼就看出她就是自己的公主，不断的围绕在周围呼唤着公主。可巨蛋始终是没有反应，就连花卉尝试也纹丝未动。如果不能这般送到隐士之门中，那就必须强制拆除蛋壳了。蛋壳的硬度应该不高，只要他用出全力，不出意外就可以救出公主。可小绿怎么可能允许花卉这般无礼？要是蛋壳碎片伤害到了公主，那他也绝对不会原谅花卉的。小绿现在只能等待了，而花卉却认为也没必要惯着公主。2人拿着石头吵得不可开交。蛋内的公主听到外面发生争执，竟真的探出头来，好奇观察现在的情况。没想到小绿根本没有受伤，只是2人演的一场好戏罢了。公主一看被欺骗，又立马躲进了蛋中。小绿斥责这都是花卉出的主意，现在又该如何是好？可突然公主竟再次钻出来，询问为什么小绿要这般袒护她。小绿老脸一红，支支吾吾，并在花卉的助攻下，终于坦白自己确实是喜欢公主的。他喜欢和公主一起飞翔时候的快乐，也喜欢公主身上那漂亮的羽毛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那他一定会一辈子陪伴在公主的身边。公主被小绿的一番情话打动，也开始回应深情下的告白。这是小绿第一次牵公主的爪，也是第一次受到公主的认可。此刻的他大脑一片空白，如果可以，他希望花卉给自己降温度。花卉的降温没有出现，帅气的芹斋却在此刻登场。公主看见这般有气质的帅哥，竟不由自主地飞到了他的肩膀上。可能就连芹斋也没搞明白，仅仅是自己的一个出场，就破坏了这次的表白现场。不过公主其实也只是喜欢和人类亲近罢了。最终小绿和公主一起携手被送回隐界，而2人的故事也其实才刚刚开始。